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国民吉他教室。今天继续给大家讲一下推弦技巧。上节课我们讲的都是单音的推弦，那么这节课我们讲一下双音推弦。双音推弦的话，就是要发出两个声音，并不是同时推两根弦。同时推两根弦的话，也可能在某些音乐里面会用到。但双音推弦的话，基本是推一根弦，然后弹一根弦，让它声音产生一个张力。假如我想弹两个音是一样的，其中一个音呢是经过推弦后达到另外一个音的音高，它就会产生一个很强烈的张力。例如，那么我推的是 Do Re， 然后这里再弹个 Re， 是不是？它就会很大的张力，其中一个音我是经过推弦，然后再加上这个本来存在的一个 re 的音，是不是听起来它就会有很大的张力？方法就是我们可以在一弦里面找一个音，假如我找一个啊，我们弹这个哆，那么我想另外一个音推到这个哆这个音，那么我就可以这样，从这个，是吧？从这个音先学这个，从这个升 A 这个音，升 A 这个音推到这个哆这个音，是吧？然后我们再加上这个哆，然后一起，是不是就会有很强烈的张力？但是这种弹法是很有很大的力量，你要用一手按住一根弦，然后另外用两只手指去推。还有一种就是合音推弦，合音推弦就是要两个音让它产生一个音程，例如是一个小三度或者是一个大三度。那么我们尝试弹一个大三度的。哆咪，这是一个大三度。那么我们在这个哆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弹西西哆西哆，让它推一个西哆这个音。然后我们再弹这个咪，然后这样，它就成了一个大三度。那么我们要记住的话，就是第一根弦和第二根弦，假如我们两个一起按住，然后其中第二根弦我们推个半音，第一根弦不动，它就是一个大三度的音程。那么如果是想让它第二根弦推一个全音，那么让它一起发出声音的话，它就是一个小三度的推弦。这两种推弦的话很少会用到在木吉他上面，那么在你的音乐创作里面也可以加上这种推弦，让它音乐产生不一样的感觉，给你的创作添加色彩。就像同学们在练习的时候注意你的手的休息，不要一练就练几个小时，可能你的手会受不了，你就练了感觉累了就放一下休息一会，然后再练，然后你的手指这个位置可能会很痛。你看我弹吉他这么多年，有时候如果你弹一下推弦的话，它还是会把你的皮给，看你的皮，我的皮都被它飞出去了。所以想练好一门乐器不是那么简单，还需要付出努力、汗水还有痛苦。好了，那么这课就上到这里了，那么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唱一下，弹一下，学会少些啦。弹吉他，来哔哩哔哩，点个赞呀，投个硬币，加关注再加收藏。